山本，北外附近有商店吗？有啊，你要买什么？我想买点吃的和日用品。嗯，校内有学生超市，那里有食品和日用品卖。有卖衣服的吗？出了校门有几家服装店。我还想买一部手机。校门外有一家卖手机的。好，我去看一看。你能找到吗？我带你去转转吧。那太谢谢你了。